OK， 我们现在这个进入101年学测的选填题，也就是所谓以前的填充题，我们现在看这个 A 这个题目，首项是 A， 公比是0.01，公比0.01的无穷等比级数总和是1.2的循环，求 A 等于多少？那这题是智障题这题是轻松的题目，但是这个无穷等比这个东西呢，在99课纲学测前是删掉的。学测前是删掉的，所以有点可惜。但是在99课纲学测前是删掉的。但是这个东西其实是很好学，就比较容易好，那我们看这题怎么做。也就是说现在考99课纲的人，他学测前是不会有这个东西。好，那我们看这题怎么处理呢？好，无穷等比级数总和1减 r 分之首项，这是它的总和。总和 S 呢会等于1减 r 分之首项，这是无穷等比的级数总和的算法。在非无穷的时候呢，你应该是 S 等于1减 r 分之 A1 乘上1减 r 的 n 次方，这个是有现象的时候的一个级数总和。那你无穷等比的时候，这一块会等于0，这一块会等于0，所以这一块等于0之后，它整个题目就浓缩成这样。1减 r 分之首项，好，那这个东西当然就知道就可以，那我们就赶快把它算完。总和是1.2的循环，好，1.2的循环，1.2的循环它会等于多少呢？根据这个循环小数化分数，它会变成1又9分之2，1又9分之2，1又9分之2，有循环的话成9这样子。那这个可以改成假分数9分之11。好，那这个等于9分之11之后，你就把它统统丢进这个公式里面，这题就可以得分了。这样我们就可以多对一题。好，9分之11等于什么？等于1减 r，r 是公比，公比题目告诉我们是0.01，首项不知。那这样的话，当然就会等于9分之11会等于0.99分之 A1。好，所以这个交叉相乘，9个 A1 会等于11乘上0.99，然后这个9除过来，那变成11乘上0.11，所以最后答案。A1 就会等于1.21，好，所以这题在考场上算是比较简单的题目，很明显应该要得分，好，所以我们应该再多得一题。